各位学员大家好，我是高焕堂高老师，再度感谢您来到我的课堂上。那现在我们继续来谈这个四项假设性的思维。好，那么其中的第一项就是不自觉的假设啊，不自觉的假设。那这种的不自觉的假设呢，它有一个最重要的特性，就是它会这一个绑住自己啊，就是局限的。局限自己的这个思维的思路啊，以及视角，局限自己的思维跟他的这一个视角或者视野啊。那么如果呢，培养这方面的反思的能力，就是我们要培养这个培养反思的能力。那么有了这样的一个反思的能力之后，就可以呢可以来有同样的能够培养出这一个洞悉别人的能力。洞悉别人的能力。好，那这两项呢，可以在架构上面表现出来，就是整个架构的这个说服力然后也增强了它的可实现性因为这一个知己又知彼了嘛，所以做出来的架构呢，就会有说服力，可以说服老板去这一个投资。投资呢之后又有可实现性，所以呢更能够做出好的产品，所以呢可以make money, OK? 那这就是整个我们对于这个不自觉假设为什么会把它列入第一个重点的原因在这里 ,OK?那我就以我高老师的例子，那高老师呢反思了很多很多这个在智能终端，也就是智能产品，以及呢互联网服务，也就是大家所说的移动互联网跟物联网这一块呢，那么也反思了很多的假设，然后我来一个一个呢拿了十几个来跟各位分享。那这个是我的对这一个现在整个产业尤其是在智能终端、智能电视移动互联网、物联网这方面的一种的对假设的一种反思。OK, 好，那我来看第一个，就是智能电视是终端，这是大家一直的一种假设认为呢。智能电视就是终端，但是事实上电视机可以是云可以是云例如呢我们在课程当中有把这个 IJT 这样的一个web page 的 container 就把它就是网页的这一个container 把它装进去那这个叫 IJT OK 把它装进去这个电视机里头，那么电视呢里头就可以换网页，所以呢这个家里的电视机就变成一个服务器咯，变成一个服务器，所以呢这个手机呢就可以透过Internet 可以透过 Internet来访问这个电视机，因此呢电视机就变成家庭云咯。家庭云我们称为叫 Family Cloud 所以这个假设呢其实是自己绑自己的，它会让我们在电视机的产业当中跳不出这个终端的想法
因此呢，影响我们的商业策略，影响了商业模式，影响了我们的产业的一个获利情况。所以呢，其实呢，电视机也可以是云哦。好啦，第二个，写软件呢、啊、卖钱最好啊，因为像微软啊，这个是啊，像的啊，像微软，因为可以无限复制哦，每复制一份就可以啊，这个卖钱，一直复制，一直卖钱，就像微软呢、啊、卖它的 Windows 一样，还有卖它的 Office 一样，但是这是一种假设。其实呢，软件送人啊是最好的礼物，因为复制不花钱，所以也可以像 Google 有没有？所以呢 ，Google 呢拿这个 Android 来送人啊，来送人，对不对？送给三星，送给 HTC， 送给所有的开发者啊，但是都不收钱啊，因为它复制不花钱。OK， 其实可无限复制。跟复制不花钱是一样的一个特性，但是用在两个不同的地方，是基于两种不同的这个假设。OK， 啊，其实这个是假设而已啊，这假其实呢不一定是这样子。OK， 啊，再来，这个国内的厂商有能力做出好的操作系统，好，所以呢，加上国内的市场大。啊，加上国内市场大，所以呢，国内的厂商呢不应该依赖 Android 这种外来的操作系统啊，所以呢应该自己做操作系统。OK， 其实呢啊并不是这个样子，这是一种假设，说我们有能力做，加上我们有市场，所以我们应该要自己做，那这是一种假设，这种假设。因为呢，其实呢，自己会做，有能力做，第一个，第二个加上市场大，事实上也不应该做，也可能做了没用。为什么？其实呢，这一个打造自己的轿子，这有能力打造，说第一个，第二个呢，自己也有能力来抬轿，因为很多人会来用，很多厂商啊。很多硬件厂会来用，但是问题来了，自己打造的轿子自己来抬轿，好，那就不叫称为轿子了。OK， 所以操作系统呢，像 Android 是由 Google 打造。好，你再看这个 Android， 第一个是由 Google 由 Google 来这个打造的。 OK， 第二个呢是谁来使用它啊？一开始是 HTC， 还有这个三星，还有这一个华为等等这些硬件厂啊，这些硬件厂公司来使用。那使用的人是来做什么？抬轿啊，这是坐轿子啊，这是抬轿啊，因此呢啊，这是由谷歌来坐轿子，有这么多硬件厂来抬轿子，因此呢这个轿子才会动，那会动的轿子呢啊才是称为轿子。那我们自己坐轿子，然后自己的硬件厂商自己来抬轿子，对不对？那都是自己坐自己抬，好，那这样子就不叫做轿子啦，对不对？应该是啊，这个我们做轿子，然后有国外的厂商，有全世界的厂商都来抬我们的轿子，那就对了，好，那就对了。所以我们今天反问，如果呢由这一个华为所做的操作系统，那么请问三星这个硬件厂要不要用？他可能不要，他要用自己的，因此呢，所以呢，这个华为的操作系统，那么这个华为的操作系统呢，这个轿子就没人抬啊，靠自己抬，那个就不叫做轿子喽。OK， 好，那我们接下来再继续看另外一个例子，
卖内容送硬件啊，所以呢，这一个啊硬件只是配角，所以呢，我重点就放在内容上，然后做好的内容，然后呢，再做软件，然后做好的软件之后呢，再把它加起来，这叫数位化，叫做数字化的内容，然后呢，就把它交给这个电信业，然后电信业呢，再把它放到这个硬件的平台上面来执行，所以硬件平台呢，只是一个配角，是一个配角，所以呢，我们应该是卖服务、卖内容啊，卖内容或者是啊卖这个 service 来送硬件，这应该是比较合理的。就像小米啊，这个硬件不赚钱，其实认为硬件是配角，那么这是传统的假设，这是传统的假设。但是这个假设呢，不一定是事实啊，不一定是事实，因为硬件也可以是主角啊，例如说卖硬件送软件，所以呢，我们可以卖硬件的终端设备，然后再把软件加上去，再加这个内容，然后呢，再把它交给这个网络业者，再把它交给网络业者。好，那这也是一个啊，其实呢也可以这样做，但是我们很多有时候常常只认为这是真理啊，这样是真理，所以呢，大家认为要卖内容送硬件，事实上呢，也可以卖硬件啊，送内容送软件 ，OK。好，再来啊，所以呢，再进一步，这个配角啊，配件也可以是主角，也就是卖配件、送软件、送内容都是有可能的。那这些呢，我们就不要被原来的这一个假设性的一种思维局限住了 ，OK。好，再来啊，第五种，我们再来继续说明喽。这一个啊，架构师应该先找出更多的事实根据来证实他的构想，引起别人的关注。这是很多架构师呢遇到别人的批评的时候，他会一直去寻找事实来啊实证他的构想，实证他的这个架构、他的设计。事实上，架构师擅长的是拿事实来否证他的假想啊，这个叫 hypothesis。这是我们之前在上个回合讲过的，所以对于无法否定的啊这一个想象呢，继续保持这个热情。所以引起热情的啊，并不是透过实证来引起别人的热情，而是要透过否证啊来这个啊这个做删减啊做删减，因为这个实证基本上是做加法啊，然后这一个否证呢是做减法。啊，所以我才举那个隆中对啊，一开始啊就讲了，把这个一分天下删掉了，把二分天下删掉了，结果呢，刘备呢被他说服了啊，就热情关注这个三分天下 ，OK， 热情关注三分天下 ，OK， 好，接下来第六个，做框架啊，应该是抽象出不变的部分，所以框架应该是属于地基。框架应该是平台，所以应该是比较稳定可靠不变的，因此呢，我们在做框架的时候要抽出不变的部分，其实呢把变的部分拔掉可能更有效啊，更有效而可以更省钱啊，更省钱，因为你要去证实这个事情是不变的那很困难，如果你要证实哪些事情会变的那很简单，所以呢啊做框架可能走这一条路线，把变的部分拔掉啊，那可能比较快 ，OK， 可能比较快，但是事实上也不是完全这样子。事实上，把变不变啊，都把它包起来啊，都把它整合起来，那这样子的一个啊变不变啊的这一个一体的一个像集装箱这样子，可能这样才叫框架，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对框架的假设啊，这是被它局限的。所以我们很难看到这一个啊、这种造型，很难看到这个集装箱的概念啊，所以呢我们啊、都没有搞清楚，我们都是为什么没搞清楚呢啊，事实上都是被假设所局限的 ,OK。好，第七个呢，这也是我们常常看到的
那讨论通信协议啊，先讨论通信协议，比如说我要开发 client 跟 server 啊，那么就两个团队，一个开发 client，一个开发 server，然后就要弄通信协议。所以呢，我们的一个假设就是一定要先把通信协议取得两边的共识，然后才各自开发 client 跟 server。然后呢，事实上，通信协议可以后来才决定，为什么呢？我们就开始就建设。设计一个 class 叫 Super C，里头是空的，啊，暂时是留空的，啊，暂时是留空的，把接口定出来就可以了，啊，然后呢就开始可以开发 C 的，然后 C 就针对这个接口去 call 它，然后这边的接口就 call 下来，啊，可以开始呢，啊，就可以之后就可以把通信协议写在这个代码里头，写在这代码里头，因此就通起来了，所以呢。通信协议是可以后来才决定的啊，并且呢，未来才可以添加上去的。OK，好，第八个呢，基类是抽象类，所以应该是比较稳定的内涵啊。其实呢，基类也很适合装入善变的内容，就像上图一样。一般人认为这是一个基类啊，这是 superclass。这是一个 superclass，OK，啊，superclass 呢，那么它应该是装的是比较稳定的东西，但是事实上，在这个例子当中，就把它装的这一个善变的东西有没有？反而呢，这一个 subclass 里头呢，放的是比较稳定的东西啊，比较稳定的东西，OK。好，再来第九。架构设计是寻找共通性，有没有？这是我们讨论过的，啊，我们应该是找出这个有共通性的部分，但是事实上，架构设计呢，不一定是这样的，架构可以是独一无二的，架构设计是追求独立性，独特性以及与众不同的，所以呢，架构设计也可以这个样子，先分出接口，然后抽象出共同接口，然后呢，再组合出与众不同的。各式各样的创新，OK，好，再来第十种，做软件是用来服务别人的，其实呢，软件是可以用来控制这个金钱的流动的，啊，控制金钱的流动的，所以呢，这一个像谷歌啦，都提供这个 Android 平台，是对它的金钱收入是非常有用的，就是做软件来送人，然后用来控制金钱的流动，OK。那这个做软件不一定是来服务别人的，啊，更重要的要控制金钱流到自己的口袋里头，OK？好，第十一呢，应用框架是来服务 AP 的，啊，就是说 Android 这种应用框架，啊，Android 的平台是来服务这个 AP 的，这是假设，但是事实上，这一个应用框架是用来框住 AP 的，啊，用来框住 AP 的，所以呢，这个很多假设。都不见得是事实啊，但是我们都一直放在心中。好，十二呢，设计是用来添加自己产品的特色，所以呢，我们要谈设计，都是为了把自己弄得更好。但事实上，设计呢，可以用来设计别人，让别人呢掉入陷阱里头，就是中计。OK，所以呢，设计也有很多种用途，并不是一直都坚持这样的一个概念而已，这是一种假设。好啦。再来，用户使用 AP 来调用平台啊，因为我们都会常常画这种图啊，就是 Android，然后上面呢是 AP one 啊，这个 AP two，所以呢，再来大家会觉得呢，user 呢使用 AP，然后 AP 再来调用 Android 平台，那 user 呢用 AP two 啊，然后调用 Android 平台，所以呢。用户使用 AP 调用 Android 的平台框架。事实上，用户根本没有用 AP，用户使用的都是硬件。啊，用户呢，所这个没有用这个，用户其实用的都是这个硬件。硬件的这个操作呢，啊，Linux 才靠 Android 才靠 AP，所以呢，是用户使用硬件，平台呢这个框架调用 AP，啊，那这个都是一种假设。但是
大家都一直认为它是真理 ，OK， 所以就局限了很多人的思考，然后再来架构来自需求，所以呢，从需求呢就导出这个架构，就是基于这个需求呢来导出这个架构，啊，让架构来支持这个需求，啊，那这是一种假设，所以很多人都会这样做。事实上，架构可以来自愿景，啊，那我们就拿需求来检验这个架构。所以的需求呢，重点是要拿来检验的啊，拿来检验这个架构的啊。那反而架构是从愿景而来，那么架构也可以是这个样子，所以不一定啊，认为这是真理啊，这个并不见得是真理。OK， 好，那这也是啊可行的。像说这一个目前的敏捷也是走这一条路线的。然后再来第十五个，我们一般的分工就分成 client 跟 server。OK， 然后这个 API 是切在中间啊，所以我们常常都会以 client 跟 server 来分了，这是云端，这是客户端，然后做分工的依据啊。事实上，在 Android 里头呢，在很多的环境当中啊，这个大家的分工是来自这个基类子类的分工。你看这一个啊 ，super class 啊，这是 server 咯啊，这边。这是 client， 这是 server， 好，然后 server 的基类跟 client 的基类都是由强龙所开发的，那么这一个client 的子类跟这一个 server 的子类都是由地头蛇来开发的，因此呢，这个强龙要控制地头蛇，所以呢，这个 API 走到这里了 ，API 在这里，所以呢，其实呢，可依据子类、基类来做分工。不一定是 client server 来做分工啊 ，OK， 再来啊，第十六个，脑海里想象的设计是假的，实际做出来的东西才是真的，这个很多人都是这样认为。事实上，真正的架构师、真正的设计师，他们认为的是想象中的设计是真的，做得出来的东西是假的。好，那么因为我昨天有说明过了，就是在上一个单元有说明过了，这一个。因为这个乔布斯他脑筋里头的设计他认为是真的，那么做出了这个 iPhone 的手机啊，他认为这个实体的东西呢、iPhone 的手机是假的，那这个真的，所以呢假的跟真的之间就有它的落差啊。然后乔布斯就一直希望这个假的把它做的跟真的一样，所以呢就会去寻找更多的创意，去做更多的改进，所以呢就会做产品的改良，因此促成了产品的创新啊，产品的创新。我再说明一遍，产品的创新是来自于这个架构师啊一直认为他脑筋的设计是真的，但是因为受限于这一个公司的财力、物力，还有人员的能力，还有时间的因素，所以做出的这样的一个产品呢，并跟真的有一段的落差，也就是做的不是那么好，这大家都是这样想，对不对？想象中的，那么做得出来的总是有落差，那落差呢？那我认为它是真的，那它是假的，所以我就想去改进假的，改进假的，所以就可以。去改善它，找出更多的钱来投资，那么找更多的用户来回馈，找更多的设计师，搞更多的工程师来把它改进，希望缩短跟真的的落差，因此呢促成了产品的创新。那么如果我们原来认为设计是假的，做出来才是真的，那么我们就失去的产品创新的动力，失去的引导这个产品创新的这个动能 ，OK。好，再来最后一个，要脚踏实地的逐步迈向未来，所以要从现在远眺未来做规划。事实上，乔布斯说，你要从要调问未来的时候，你不可能把它连成一条线，只有从未来回顾的时候，就是从未来回顾现在回顾呢。这个现在的时候
才能够把它连起来。所以呢，我们这个一直都有这种认为，要脚踏实地的逐步迈向未来啊，那么这样才能够远眺未来做规划，这个人生才是踏实的。其实呢，乔布斯说的并不是这个样子，所以表示这是一种假设，不是一个真理啊，不是一个真理。OK，好，那我在这边就是以我的自己的反思提供出来给各位来欣赏啊，提各位呢来做抛砖引玉，希望我这些砖可以引出你更多的这个反思，然后呢创造更多的这个 idea，然后呢，编织成更多的 vision，也就是编织更多的、更漂亮的这个愿景，也就是梦想。然后呢，之后呢，再来做 mapping from the vision to the reality，然后来得出可实现的计划，来让梦想成真。OK，希望你可以达成这样的目标啊。但是就基于我的抛砖引玉，我相信你是会成功的，谢谢。